2004年已婚有娃远嫁，体验第一次带7月龄娃坐高铁 vlog。早上好呀，姐妹们！今天我们要去干一件大事哦，来空腹吃个益生菌。我的新杯子，姐妹们。今天早上给它蒸的辅食猪肉泥，来给卷卷做饭喽。再来2滴聪明油，开饭喽！嘿嘿，好香呀，是不是？今天的早餐还是吃我爱吃的小笼包。你看着我干嘛呀，卷卷？我感觉这种油透过皮的更好吃一点，特别香。我们今天不开车，坐高铁去，现在准备出发去高铁站了。这次出行带了一个拇指车，比较轻巧方便一点。可以睡觉了，乖。人太多了，戴个口罩。哇！这个单手按住开关就可以一键收车，也太省事了。对啊，这样你自己吃一带玩也很轻松，听起来一点也不重。坐上高铁了，卷卷的专属座位。列车全面禁烟，禁止携带微。要把这个车给它放平躺，睡着舒服一点。到弄眉毛的地方啦，姐妹们！我给你们刚刚我们打车的时候，那个出租车司机问我们去哪嘛，我就直接说了。结果脏脏包好像发现他要绕路了，就一直盯着他，他就没有绕。你给他馋坏了。你在这看小孩，我去弄眉毛了，是吧？一进来就把外套先脱了，好显瘦。Hello 还有一个2月卷前来求奶啦。好了，来喝奶奶。刚刚没吃饱，又点了一点好吃的，我们去吃好吃的吧。我爱喝的超大杯，哎，这是柚 C 吗？一点果汁都没有。这样看我的脸好小呀。又点了个锅盔，大肠狗，刚刚吃了一点，没吃饱。哇，好香呀这个。哎，干菜锅盔。弄好啦，姐妹们，现在去看看脏脏包和卷卷。卷卷在这睡着了，它放在这。妈妈来给你穿衣服了。我们现在直接打车去酒店了，就2公里，特别近。这边这个阳光显得还挺漂亮的。到酒店啦。你怎么不叫了？他刚刚一直在这妈妈。我说怎么感觉我这有点不舒服刺痛呢？一看都红了。我现在去给他清洁一下，把我这个头发给他弄上去。我和脏脏包在看晚上去吃什么好吃的呢？我们俩今天到了哪个地方，第一个就是先看着吃什么。其实还好，不是很疼，就是那种刺刺的麻麻的感觉。弄好啦，我们现在穿上衣服，准备出去觅食，吃好吃的去，卷卷。我俩在这坐着纠结半天吃什么，
最后决定去吃海底捞吧。走吧，我订好了。把卷卷放到宝宝椅上面给他。进去吧。卷卷，你的玩具自己拿着。尝一口。嘿嘿，没吃到。哇，我今天这个料好好吃，你要不要尝一口？我也没有。你尝一口吧。这个鸡蛋卷卷不能吃了，交给我吧。怎么了，乖乖？卷卷睡着了。吃得饱饱的，我们回家啦。回家了。有你在，哪都是家。必然的呀。还得打他的口水缸呢，他可喜欢玩这个了。不吃，宝贝。来卸妆了，把这个美瞳还有睫毛摘掉了，瞬间就感觉没那么好看了。